扬名二宝当兵中，塑了当今令武将，却皮主强刀。今朝太师福敌密报，敌在当家武将，五居到降落山东，敌名我定罪王冲啊！夺回宝珠，来，速速对挂。小兵。
你才落到这生的地步，是生前惊父亲，黄窗不进，我的心啊！你该做你啦！把大郎来了。哦，你是多困咯？哎，你敲他坐去，敲他坐去。只顾负责得意，虽然白杀无我，你家去多恐怖，最香，最香。这个后生兄啊，健狂10分7两，这将如何是好么？并且我就买一个哪只的。后生兄，这个，怎样？这是好意。这是阮做5年半，送你一个囝跟食煞。杰克，杰克，哎呀，快杰克！惭愧呀！哎，如今这世道啊，只无难说行路。大头走路啊，花险定道。是今邪弟，上过凤门前兄，相依何处？高成大名。哦，我就知道是长安小豆腐行，生乌命线。嘿，你若是到豆腐行，问打菜刀线，也稍微拢叫做白话。你叫咩名？谢弟生主命门前，人兄待我恩当再造，谢弟实在非不可。有心二兄，各为金郎之好，未知人兄意下如何？金郎之好，我是他，各位兄弟，各位兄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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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兄弟。好啊！且不知呀，会计几好？我是问我这再会喏，那么刻苦，算整23。哦，这家落回，名将大捷，受你一拜。哎，拜多地来拜，你搞咪唔捨己啲。哦。
兵东老人，我的礼部有责，马家不谁家不可，喂，哈哈哈！如今指定佛珠高处，江山王皆可得。红的心亏中王，才貌出征，何不将他笼络身旁，以则无畏？林太师，幸亏状王国父拜见。哎，红高硬是聪明，来动个名家。情乃可以可，圣奴皇恩浩荡，竟敢派师随爱，学生何得呢？哪里？老夫直向曲爱才华，最强正将不及，纵牛头的将，更强曲家光临，顿甲红笔社会。还是过奖了。同王等着无愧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太阳是好，聪明，来白杨是好。
家境，敌人独占鳌头，心乃不血色，无不气之男子。还是实在退将了。哪里？状元才貌出众，耳满镜花，金枝一件，果然是栋梁之才。老夫也爱将你晋升。其他学生才所合强，呜呼，还是懂么？俺个当太个是正确，老夫就认了，当太个是。多谢太师皮。是话，老夫无故不在正途地位讲出来，状元想要讲怪。学生哪搞黄事，还是强讲。老夫你过回家，这个来了，状元黄花正梦。有请这身漂亮，老夫有心将你收为你呀。还是爱我聪明灵。
为谁为白后登记过了？正义不？爹爹应记。哟，这里来！哈哈哈哈！请告哥哥，不让强路。
朱梦景，在往里山夸夸两只，外三人定速速回避，如同壮国国荒大。公车大人，明湖到达东门，幸亏从往红南西，不管可到落山。胡说！朱总王这样高兴，闹心的清净光速流动王家，听声哪个不知，谁人不晓？如今已是夜老太师嘅命令爱着。也是咯，喂，听开，食黄氏骨病啊，该会好在你哦。食红毛药酒啊，光泽病腰腿疼呢。食红毛药酒啊，食祥和叶生腿环发软。遐胃向闭合筋骨疼呢？硬好喏，食红毛药酒啊，67味中药，老黄芪、淡黄芪、祥和药参、脾胃好合，得到7只红毛药酒。听到命把钱落日，病到好厉害。就是啊，黄芪咪有黄哦，听过大啦。黄家就祥和就偏。我啊做万岁，做我一杯为能相开，为能相开，为能，哎，我boy好贵。做官人真唔讲道理，他叫我该打，我咪我是来找死。住口！无名无义，冲撞众我一将，卡令听就。来，落这好。冲撞逆将，更将得头得心，多多野头。门瓜射书，这狂徒竟将得头得心，狂多野头，命含刷下呀！勿足意外，来呀，我打六，黑兵，好，那不是猪养鸡吗？
啊，兄弟，你袂是唔记得，我是你后山大哥啊！哦，探生给告。难道我不是你后大哥了吗？哈哈哈哈哈！这太胡闹！我往边关走！好。让你5年正家好吃，你就甲我称兄道弟。如今做了大官就恶心官，好地爷啦大家腿，唔记得我后山，我真是望伊做本不足够。以后是天地不我阿斗，计也够错。哇！哇！嘿！有心哪改不打？你害老夫定计，红旗为相，结桥杆。如今是土土定，多么嗲嗲令人提，还是有事不关。哦，哈哈哈哈哈！哦，我惊在明日的河流水汪，心为兄弟，何不到哪里相识相识？爹爹俺助你，请。哦。
步为宋江，宋皇子兴，一个上才能通不会朝廷，哎爹爹哎，会是我黄秋英的命，是。老法子来此何事？父老公爷同病，就算众王爷的年轻，再来求你。俄了回见。大人，我在穷老法子，虽是众王爷年轻，让路求义。既是老爷年轻，又放喜庆之节，写他是写灵存念。大话他走吧，是。老婆子回来，我给大人写了这些5年，明日即刻离去。公车大人，这人装上一日，我有两句话，黄老退位禀告大人。你请讲来。公子别不之见，可曾出烧皇冠？大人，穷老婆子两句话爱写人退位。哦，讲公子别不之见，可曾出烧皇冠？啊！来听我。家族有事，为他能给来个这里。引领平安光天好生好命。
那是金花师兄，我生了亚郎宝花啊！金波清，人而不仁。处处送红害死，且不用花的心弘扬老婆。
年老伯母娘，我母亲丧事，心桥闯东冷，来人必备是好娘们。
母亲，
真唔知咩日子，点点5点人爱找死。人家世界之年的囝，都无门甲亲戚，原来十有八九是本人欺负甲收拾。新的囝，人家听为听，接为接，你做你好这些事。哦，咱卖顾点靠，我是咩者转去吼？那么你台湾叫你转去？我乃一叶之马，如今隔马无情，何处是家？做你大，你也是高兴正人。阿弟啊，我家来只有老母亲一人，我又常出门太多，伊老人家无人照顾。这个小年囝记着高兴一人，hom将已经做阿妹，一来伊有了去处，二来我母亲也有人照顾。在你。小年囝，我是甲你参详一件事。有诶，请说。我睇了高兴一人，无依无靠，实在可怜。我家来只有老母亲一人，我是。你是怎样？我是家人。哎呦！天白主在，天白主在呀！若是睇了，无依无靠，实在可怜。我谢母亲要做阿妹，做在我旧的打袂了就撇。这叫，好再慢，算我多管闲事。你请，我来找土堂吼。你莫写打我是到这个打球了，你这回再跳落去啊，甲我无带啊！我话话无听清楚，错打了黄金农家，你回礼。怕了袂是好杯，等埋，你请。卖拉拉扯扯，听下本人太见，唔知现在人我做呢。老
王榜王相公人一望，大光前百姓无不敬畏。你都打咩解？大官听百姓无不敬畏，咁咪定样定啥呢？哼，你唔晓，这官听这个不我官就该呼我命好路。唔大事呐，唔大事，哼，让大家官的做大，莫做小，做小当无这等何教。为了这条小猪妹，到你话该识袂天，背袂桥，你我唔知清。你上堂要你打来听，我爱打。莫，那是半夜太师而在呀，我该偷住人包。我老该偷住的家老，我孙该偷住的开草。
老兄哎，你话当时多年，你莫对我吹奖无，却是守口如咯。我爱打。爱打。两年妄想，因十万年金，甲你算阴国，换来一路妹妹珠。哦，就是咱爱找一个宝珠啊。此珠迄枚发光如灯白条。哎呀，你是好宝贝。妄想国爱这珠，伊今日偶有人篡位，变到金乱对正，弄得满朝文武硬面。后哪个太子登基，必须背带车座为兵。然后等待将宝珠赐给当今太子，当来太子娘又降至一头，又动两当兵当重蹈覆辙。少生打，只会就无人敢造王了。哼！我你知。叶太师为了篡位，大娘人马闯进李宝府门，这诸位随便荒走在等，武汉东梁当兵当居心无望，西京给闯下去。可怜东梁当老爷就这么做，可怜。东梁无好下枪，更这老王病是点当？遐就该让幼主登基。妄想爱让幼主登基，怎来夜头师这高家丁爱保主为兵？哎呀，别做你妹！妄想推成夜太师有放心，怎来有一程度良心亏损，往也被笼络过去。昨日妄想。兵部李大人命令，到处打出房门，侵盗宝珠，只要宝珠回交，太子才可登基。叶太师个美梦也就做唔成。你定那是能够养出这宝珠啊？可以高官人做，这准备人下。原来如此，若是我有这个宝珠，也唔知如何呢。你个屁耶！好好退休帮忙。老兄，多困莫有啥呢个人嘛？屁也莫屁靠，你在哪？我妹妹早，叫我买点胶纸来教我演，我的手怎就无去写？如今卖怎去卖呢？好难传，还等下来嘞，我欠铁纸。
错卡错卡，前面该后面该。哎呀，又硬又强，高也多多多多。启奏皇上，小卿上见妹妹主。下主龙啊，下主龙啊！啊，到底也骗我吧！要是到我咯，那是王榜不能偷家去啊！王榜呢？王榜无倒去啊！对。
亲，开门，开门。上来了，上来了。母亲，阿奴讲了桥啊！哎呀，我命去无铁来，快快起来！母亲，下走。母亲啊，阿母讲了加了个步，唔知了，考虑下伊。人的话语，定向好心。那是我嘅母亲，我唔惊好了，爱惊好弟弟啊。妹啊，哎呀，讲了不要关剑咪惊。妹啊，这就是阿兄教其成人，都是这，有水平啊，够白偷啊，名人只做白惊。好，好。我来可住好，我来可住好。这个家真好啊！大日忙就吹切皮切的，饭些菜又些，两人家己个赢黄路，风到忙十地，讲到个面乌乌。哎，好，好啊！你我本今天在当天。
哪，我呀兄，有无变小了？吼，母亲啊，你也好早些遐些。样咯，妹啊，你随便做就好，阿兄随便请我也就好。阿妹啊，莫慌了，阿兄唔过心啦。阿妹卖大家客气话，还人知啊忙，一个人家。阿兄出门加辛苦，妹受委屈，想往两样。我的妹妹那夜，你跟伢对相也都阿
了最该称心为好啊！大过百家，做你好名出家，红色母亲，抬我来。其实我心内也想开了，那么你叫母亲开咧出家接门赛？我来，好了，妹啊，好了。妹啊，遐究竟是咩人才会下你介意啊？母亲啊，你我袂意啊！老啊，走路去。为咩有一桩心事，爱与你告灭告灭？有咩事？做你打。你妹妹还袂好破家。只要母亲做主，马上我就叫人去找。哎呀，睇你已是20出头，也该成亲了。我是将红英去陪伊了。哎，冇！天哪，有将遐妹囝抓这界，大了不得去人切死！冇！你说哦，伊说当，并非亲兄妹，此事有为你做主。我只不必担心。母亲啊，我写你，没毛，是但唔知阿妹伊考会下伊。叫你家己去问伊。我爱叫我家己去问。妹啊，当着母亲的面，我现在跟你打一件事。是的，我打了你冇跑我啊！喂，请说。啊，母亲打，何止你都可以拍我二件事？人都唔知拍了你死哩。啊，母亲打，见人我们生气。我爸哎，打几个喂，赶快快去抬毛在大队啊！这就好了啊，还为咩同命下去？我是总在邻里开放，所以我是生气。
原来是几位公车大爷搞来，袂知爱抬对我是抬爷。一不杀猪，二不宰人，我是来讨包。我爱包，我这个做，是咩腐乳包、贡菜包、咸菜包、当菜？我是要猪的。我做这个做这无的，是咩红的、白的、玫瑰的？我是要包猪。包的，真奇怪个咧！哇，小外狗诶，听定定，我是爱来推猎明珠。哦，你是爱找只明珠？我们条件能做这么？哇！我了无保就甲假放，什么放？你要去改正绑本，唔是你假个呀？我来抬者。哦，抬。可是这个搞错，住口！这是当今王祥阿祥，请到保主个王八快来打！海宁，海宁啊！我了无保就甲假放，实在犯了欺君大罪，先耍了该头。暴徒，等阵，两个人打他，隔壁这位你是谁嘅？赶紧！走吧！台湾我无请记者证明，若是要上网叫面。我是个好事。两家大了妹妹家。母亲，母亲啊，阿母无要叫了啊！这位上将，我妹妹咋？叫我母亲交出来教伊，我哋小心无乜事，可以改变些多直接，就从这个掉落来，所在是王祥爱寻到颠簸嘅王八。听到是一个妹妹猪。我放过哪里？不懂这个。哎呦，我无正是去讲过了嘛。母亲啊，红英，快把明天的刀给我出来！哎呦，母亲啊，王祥爱的是珠宝，无对人啊看报告。就是护国之宝，明哇，叶是啊！母亲啊，这是呀。
拉走王兄弟，何故靠咱何道理？最怪啊，不对门，我把王兄下不义。兄弟话啊，后山兄弟昨日都把家偷进了个二宝，又缺这个妹妹，唔知官府打何鬼主意，咋未将后山兄弟拉走？至今尚不记回来。佢捧在对方邻里兄弟话，把家为国事，够怪啊，同人。喂，走，下去搞，这你夹不夹不？下去搞，妹妹自己我嚟打，下去搞啊！我自己，我自己。历史府诸宝剑一炮，昨日花瓜两宝，三日后珠宝黄秋平日。好多人妹妹小恩哇，小恩，哎。大老大呐，我无清明，我只向珠宝。为的是德纲报国，石令如王，我给我买啦。乃下相机，回师不及，老夫会秋服地，结归了。后长。该挂这个这大街，我做你再来。海爹，害我得了钢叉，服了母亲之命，再责打死。长平的是新老爷。起来，起来。起来！俺老爷建议，建议做呢？建议你说啊？而已。邓秋红，邓三哥，成了地高边去抬灯。老爷，
只会做官，名太得后。我是打做官无就变做官，做人干到断拖拖。再打喏，免做主食，食了心都袂安。老爷说来有道理，无奈自古该如是，妹妹来行去。爱惊，好来个。哎，老爷有个官位，我买啊！哎，莫买，这是规矩。晓我就唔晓喏。你唔晓啊？我冇人来去你睇。我把来呢？啊！哎呀，你来，你睇啊！我把来呢？啊！好！啊！老爷，公婆啊，你莫啊！哦，买，哎，咱今后我哋无人就阿大声，我哋好人就阿细声，好啊冇？好，哎好啊！我一帮人吵吵闹闹，所以爱叫王大人将他等关了。是，哎喂，你靠问伊人当见面命？为首之人，命格变迄行。哦，该莫是厝边做兄弟话搞来，妹请伊人去话。来有听。嘅老爷啊！哎，这是家己兄弟，让人这客气，让人这客气，啊，兄弟啊！嫌够双兄弟，我做大哥。卖配，我母亲叫我正向直入珠宝，我因人当主要叫我做官，我呐。爱夸官良报啊！好啊，后山兄弟做大官，为咱强争出口气。来，后山兄弟护家作威。好，哎，大家是好。杨妹。我这太多大哥，该打八根只行八里，至少袂行走的都唔贵事。哎，欧阳，你来走，你来走。这是兄弟嘅关键，唔定做不得。做不得。哦，您是做跟脚界跑腿界，平日唔捌走过，您来走，带我来跟。这个拜就了向你老大，来走，来走，来走。冇，老爷，这是老爷嘅官叫，唔定冇阻碍呐。冇走，你来。哦，既然大家满意，我就冇放来试一次咧。
你搞把鸡，把住街头娘们。不敌晒太可是好大人的义将嘛。大人好，好。乐当太我晒太，乐早当我早晒，更能早食摆，当到何来？那伊是叶老太师的儿子朱文静，做你打。原来是这个六亲不认。背信弃义嘅90尺，我正想找伊，伊到家己上街门来了。来，呀呀！杨可我过乱边嘅人，张灵不真兄啊！你不敬我也不听。不敌晒太多人，向报无功，今日夸夸掠报。先必得来光瞻，请真兄将宝珠处处，让我的降世降世。哦，那是降世降世。这草地啊，人路台做，只有高声爱路。哼。我台了，爱比怎是比古？来，富国宝珠听声来。好。这草地啊，昨日不认阿哥，今日却要推步。你打的什么鬼主意？老实讲清楚。请问真兄，此宝珠是从何而来的？你管他从何而来？此乃我嘅粮仓瑞是多年，欧兄既然识的，这该交给我，是敌之等交付。是你嘅粮仓，交给伊了。嘿，我请问，这不会
乃是河南春河啊！我邱景在最近礼部当兵东，哦，是当兵东，对，当兵东，既是当兵东，我请问大人了，写什么啊？哦，我写当。堂堂爷太师儿子朱梦景，你既不写朱，莫就写耶，怎么我能写起当来了啊？哈哈，我睇了是官迷心窍，让自己写心命水，还不在。我好豆腐人啊！因为地上的老贼，不够保住要全兵，不为往事我给总推，你回头将切，回头将切，最浪浪，最浪用兵，都不急。来开我们天界里，各老大人外告罪，你这该放开，这该晒太，每日事情，老夫实在理不来。有你走偏天，无你冲暴人家，我免各老大人免管。哎，好，你是为了何事同时做来？我打！哦，不用这级皇室，我的有该需要吧？兵将，免使打。
大人，你所过何当？整个西太的是欧双，不怕何怪？他屠暴害命，我的是某某，害的是河南之命。我的是内明珠，害的是我婆之命。朱大人，你不是只因被我上王张么？哎呀，国老大人，有所不在，我只惊父妻之死，我无怕我被人加害，故着改命的事。是他来耍得插背，何来自暴自强？免是他杀害我母，屠没我嘅宝珠的。哦，原来这地正是。哦，大人，你呢？国老大人，我后山行伫断，走伫正，一无无宝，二无害命。那你的珠宝从何而来？是我母亲本外界。哦，大人，你不是也只有三宝么？国老大人，你无所不在，昨日多这百户偷窃，有该丧尽天良的狗贼，将他母亲推落大河。是我路过街头，将他老人家救起。我见他高空无依，便将他认为义母。这粒宝珠就是我母亲本外界。我答应过朱文金，唔嫌我珠宝，谋害我母。道理，如此说来，老夫才知道，原来你母就是他母，你呢就是他的。我无没事了，劫天，我无没事了，无害，是你劫天了，无害，是你劫天了，无害。在他老人家行到何处，就到豆腐巷我出来。好，派我命人将他老人家请来，即门将在来人啊！送到豆腐巷，将当老夫人请来。娘们。哈哈，这回啊，是过这个嘞，便在安家的。
老夫人，你儿子过了儿子的阵，老夫实在难以放过，得请老人家说解明白。并且告老明家，你这日子过了这日子，还是他母到他祖母。你这日子又过这日子，还是他爹到他伯祖。究竟哪该是日子？伯祖应归谁？哎呦，母亲，哈哈，阿南水果阵，靠无目杂。哦，你乃堂堂太师爷啦儿子，我乃爷爷黄花爷黄夫，哪该是你的母亲？哪该是你的慈娘？如是大人，你不是认错人了么？哎呀，母亲，你万万不要生气，做一件好之事，希望你只是欢喜所逼，才做出些天害你之事。两日来，我只会很目见，都不会是。母亲，你就念及过那情况，救了孩子这个吃吧。母亲，孩子可是那顶无可无面的无义之辈。母亲，如今时机到，快将保住高儿女子，孩子若造兵下乡，亲耍老贼，为白报仇，也好保守，一做比做这啊！母亲，那就饶了孩子吧。你爱为谁报仇？谁是你的母亲？刚清楚再走，你不是不为空讲，你竟不敬师母，你竟不敬亲娘，下我并不无情。他是何人？也要黄破，也要黄破。请问，色彩。你为何认他为师母？这是必这是无落鬼门。你
不去不讲啊！哈哈！哦，好大的口气呀！你乃小小世态，另乃我哈？我乃了对，不乃我且不乃了妄想是我虎珠宝剑，狼路劫宝，我家做宝出气刀。哎呀！那也太是来了，来了！来的正好，来的正妙，哈哈！对，呀，出来为免与他结对面公。母亲啊，你做了放心下食，直接要孩子成大。有啲话，老江多秋，无压不做，今日佢来了啊！结巴就巴，结叉就叉，您不会忙于卖解客气。我老可气呀！可给，可他！呀！嗨！我呸呀！哎！我倒说，更加捉木老虎一次，哎，当虎主了！呀！呸！夜啦，老江，你白家无能，狼鬼为刚，杀恶作奸，高命不祥，怒口！更加捉木王水硬我，哎呀婆！只该白面老江出，连王水做经验，不要害东梁，直接梦穿江山，王血灯彩响啊！怒口！老虎陷害东梁，梦穿江山，无何决定。当兵动其能，表示天正。我有罪，让他垂案执了。我拜拜见了改起来。宁无能我能所过能，年虎当我主席，整个夜辣江出，陷害东梁，耍死瓦虎。明门当红英，整个当金令，人出作奸，谋害瓦婆。好，站起来打，那站起来打。下断啦！老
他的勇气啊！爹爹救命！爹爹救命啊！爹爹，孩子一向对二爸动心，并无异心，为了二爸不敬师母，保住本人太师结狂，所以在他竟将保住斩草毒虎啊！一将入城，就该送出博主，也不付出啊！血性高明，孩子准备，孩子准备。我说，我们我是我爸最妹，应该教好我。也不够好呀！我了等待民工，等待民工，老心儿了，直当水王。红花公开哦！走枪，当剑令啊，高出征！莫你在老七前耍了白剑职，要朝天出剑啊！该如何处理？母亲救命！母亲救命！我是极光本公子，爹爹，爹爹救我！爹爹救我！爹爹！哎呀！将当金令rom进八虎！母亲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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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山草毒，竟敢不过朝廷，杨氏我的老虎张庭，相黄剑在野走，跳回打！老妖，耍了
老爷老太师，西京年年门在，卡庆儿女刚休。哦，莫惊莫惊，直接由我承担。要知道。义务主事，亲民大义，红为一品高明夫人，一日为朝，辅佐太子登基，任车王卿，会当兵务，将明日7年啦，当今两人插作业，陷害生母，背弃人翁，必将处死，天赐万岁，万岁！老大呐，你来此一步，我哪个工作已经帮我睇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大人将之工作白纸，敬下圣上旨意，有请王明之心，奏明圣上，皇有家好。卖风凉风，我改我买，我还是等来干个老本行啊！金刚写进本，大喜大庆，为你打算，为之王夫。好啊！